Hello， 大家好，我是你们的瑜伽小姐姐。今天的话，哎呦，我的眼睛超级肿，我这个地方长了一颗麦粒肿。但是呢，在群里面答应了小伙伴们，今天要开始正式的录我这段时间收的所有的彩妆。昨天整理了一下，真的是超级多，所以就打算跟大家按照品牌来分类做几期不同的彩妆的测评和购分享。今天的话，主要是想跟大家来推荐真真。对，全部都是3C 的产品。综合了一下，我这段时间3C 还有罗曼还有神农命的一些产品说的是最多的。3C 要做完整个一期视频吧，因为买了好多他们新出的一个四色的眼影，就想跟大家一块来做一个试色。那就先从九宫格跟大家说好了，这一盘也是我最近很喜欢的一个这种哑光的一个九宫格盘，它是比较偏那种有一点枫叶红的感觉，还有一些粉色系的一个九宫格的眼影盘。我个人觉得它可能是偏粉色多一点，就是粉色里面加上一些枫叶色，加上一些橘色，还有就是一些那种非常干的一个粉红色。这个盘的整个颜色的调性是我非常喜欢的。它跟之前另外一个哑光九宫格盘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就是它可能整体更加浓郁一点，粉色系啊橘色系。但是像之前的那一盘比较偏土色的九宫格的盘，当然它里面也会有一点点那种粉色系的那种调调，但是跟这盘比起来，我个人感觉它这盘更加偏秋冬。哎，为什么先讲它呢？是因为我是想拿它跟后面我入的几款四宫格的眼影盘做一个对比。这一盘我真的喜欢到不知不觉中买了两盘一毛一样的，后来整理我东西的时候才发现的。所以呢，这个视频里面正好也抽一个朋友送上这个同款九宫格的盘，会在 B 站里抽，那微博里面的话我也会抽出些其他的好东西。接着的话就是跟大家来好好的讲一下我这边买的就是这些四宫格的盘。首先呢，跟大家来讲就是我一眼看中就非常喜欢的这个样子的，超级美，超级闪，有没有？这个颜色非常的好看，但是这两个颜色其实在眼皮上会稍微的有那么一点点用力过猛的感觉，很奇怪。就是它这款红色带一点点细闪的这个颜色呢，它是比较偏橘色的，但是它的亮片是偏粉色的，可能它的这一盘整个调调是有橘色有粉色，然后有比较中性一点的打底色。但是意外的我没有觉得放在一块有非常违和的感觉，只是大家在用这一块的时候千万要注意不要用力过，否则会感觉你的眼睛上面放了太多的颜色。然后第二个颜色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大家看，闪到不行，这个颜色是最最最最闪的一个例子。然后第二个，个人感觉这个颜色很配 Bobbi Brown 的那个五花肉，就是带一点点粉色调，然后又有一点冷调，能够跟你的皮肤颜色结合得非常好，不会用力过猛，但是呢又会让你有一点点很细节的惊艳的感觉。剩下两款的话就是中规中矩，粒子不会特别的粗也不会特别的细的一个这样子的闪片。那我为什么会喜欢这一款呢？是因为它真的很适合凹很多的主题妆容。我最近就是觉得女孩子的化妆柜里面你真的不能少这种很夸张又特别的吸引人的一些细闪。而且我最近很奇怪，我喜欢用这种很细的亮片眼影，然后撒湿了眼影刷以后涂在这个地方当成高光来用，就觉得自己就变得很少女的那种感觉。然后这块呢也是有一点跳脱的那种大地色，相对来说它可能整个色系没有那么的有个性，但是它这里面有一块颜色我非常喜欢的，就是这个颜色，有一点肉，有一点点黄色的一个打底色吧。但是它的这个打底你看它里面是带了很好看的细闪的，对，它就是一个非常 bling bling 的大地色系。我个人觉得可买可不买吧，没有特别惊艳的地方，但是这块我会保留下来。在讲到上脸之前，我要跟大家讲两块我可能不会保留下来的这两款，我准备把它卖掉，但是因为我要拍试色，不知道拍完了试色还能不能卖得掉。为什么要把它卖掉呢？就是这块哑光的一个四色盘跟九宫格的这个盘，个人觉得颜色没有差很多，特别是这两块，这个粉色的话，其实跟这个颜色也非常的像，只是这个颜色会比这个颜色稍微的深那么一丢丢。这个棕色系的话，可能比这个棕色系更加的偏红一点，更加的深一点。所以呢，做完试色以后，我很想把它卖掉的一个盘。还有一个这个盘吧，又跟我之前入过的那款3C的九宫格很像，个人觉得我会宁愿去买那个九宫格，我觉得发挥的空间会更大一点。但是如果说是
是有选择恐惧症的朋友，这两款还蛮适合你的，因为它不用让你去调颜色呀，或者是哪个颜色要配哪个颜色呀，四个按顺序扫一遍就可以了。但是如果说从性价比上面来考虑的话，九宫格的盘使用性和可能性要比这个四宫格强一点，所以呢我感觉大家就是各取所需。我其实是一个不太愿意出闲置彩妆的人，但是这两个实在是跟我的眼影盘里面相撞的颜色太多了，所以呢我决定把它卖掉。 OK， 到了最后一块了，也是我准备上眼的一个盘，就是这个非常好看，它是哑光和细闪结合在一块的一个盘，偏冻干玫瑰色系一点吧，跟我之前呼打的那一盘荒漠玫瑰它蛮像的。 3CE 毕竟性价比较高很多的，然后这一盘它其实颜色也很漂亮，给大家看四个颜色哦。第一个颜色会带有一点点橘色系，第二个就是很冻干玫瑰色，第三个呢跟我之前 3CE 里面买的玫瑰色系的一个闪片其实差的不大，但是还是很漂亮的。最后一个就是稍微的带一点点红色系的棕色，相对来说没有那么粉也没有那么橘，就是比较好控制的一个颜色，所以今天我就打算拿它来上脸，上眼，不好意思。来一个刷子，先拿第一个颜色打一下底。 3CE 的四宫格的盘最浅的一个打底色显色度还挺高，不会像以前试过的一些九宫格盘里面的有几个打底色一样，基本上涂完是看不到颜色的。所以我也是为什么刚才会跟大家说，如果你要用这个盘的时候千万一定要小心一点，因为一上手就会感觉刹不住车，显色度太高了。现在打完一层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的。我最近才发现一个问题啊，我有一段时间的眼影会把整个眼皮都打满了，可能是因为我之前看了一些美妆博主，他们都是那种眼皮超级宽的类型，所以我跟着他们去学那样子去打完了以后，我就感觉我的眼睛上充满了眼影。后来才发现像我这种窄眼皮，很多时候画出来可能妆效真的没有那么明显，还是要选择一些比较适合自己的，不能盲目跟风。最近得出来一个心得吧，然后再用第二个晕染。这个 Mark 3的对焦真的是太明显，接着是用这个颜色稍微的把那个眼尾拉一点点出来。这个盘真的还是蛮日常的，大家看拉出来以后就会感觉你的眼线是红红棕棕的，在画完睫毛以后就会很好看。最后再这两个颜色的细闪就是属于很细的那种，三 CE 的细闪就是感觉闪的比较的纯粹吧，就是你肉眼看到它这个颜色是怎么样子的，它画出来就是这样子。那像罗曼的细闪的话，它就是你看起来是这个样子的，但是你画出来五颜六色的那种细闪吧，整个罗曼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样的。他们在整个调色上面我个人感觉还是比较有竞争优势的吧。哎，这是个三 CE 的，不能给你们剧透了是不是。它的这个细闪就是细到你可能根本就看不见它。 OK， 我现在眼妆差不多就画到这个样子，然后把我的眼线描一描，看描完了眼线我的双眼皮就几乎要没有了。以前觉得我眼睛长得特别好看，现在怎么就是觉得眼睛好小。是我的双眼皮就窄，前面这里如果再拉开一点就好看了。是不是一涂完睫毛膏以后就会觉得眼妆没有那么夸张？再一点点这个。接着的话就是要跟大家讲到我买的 3CE 的这个丝绒腮红，它是一个这样子的质地，这个头不像一般的唇釉的那种头一样，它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圆头，然后涂出来就是非常可爱的一个蜜桃粉。它的这个颜色会跟我之前用过 3CE 家的一个粉质的腮红叫 Mono Pink 差不多，但这个会稍微的深一点，它也是属于那种有一点点冻干色系的蜜桃色，虽然不是我经常会用的那种颜色吧，但是呢感觉是一个很元气感的一个腮红。然后我把它涂在这个地方，这个腮红的显色度也挺高的，可以轻轻的用它点涂，千万不要直接往脸上怼，会很难推开它。
这个丝绒色系还是蛮适合那种偏哑光一点的妆容，但是同时呢又是那种很有元气的感觉，我超爱这个颜色，当时在店里面一看到它我就买下来了。其实我不是特别喜欢液体质地啊膏状的一个腮红，我会觉得它特别特别难推开，但是最近还蛮喜欢的，就觉得很自然。剪了短头发以后干什么事情都要往减龄啊学生啊那种上面靠，这个腮红打出来的效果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其实很可爱的，有没有跟整个皮肤的一个质地结合的还挺好的，就是会有一点点像你脸上很自然透出来的那种红晕的感觉，不会太违和吧。因为我的高光这次没有买新的，我就还是用老三样 Chanel 这个稍微的压一下，法令纹这个地方压一下。最近不是喜欢这样一条线连下来，我只会涂在山根的地方和鼻头稍微的带一带。接着就是三 CE 的另外四款，这个闪片有没有感觉看起来都差不多呢？是的，我肉眼看我也分不清它们的区别，所以我要一个个试给大家看。第一个 Double Note， 它里面就是这样子的小小的一盒闪粉。那为什么我最近要买这么多东西呢？原因就是我上次生日 party 的时候不是出去玩嘛，但是呢当时就觉得哎呀我要凹一个那种 party 妆容，可是我翻遍了所有的化妆品，我竟然没有那种派对女王版的大的闪片。后来发现我活得太生活了，很多时候在面对一些重要的场合，或者是偶尔我想稍微的去搞一点很特别的东西，比如说脸上贴一个小星星啊，弄一朵花呀什么的，都没有办法做到。所以我在 3C 就很上头的买了亮片的这个，但是呢讲真的差不多，它的亮片可能就是颜色上面会有一点不一样，这款 Double Note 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亮片，比较正常，但是它里面是五颜六色的一个这样子的亮片。接着第二款还是一个白色的，叫做什么 Throbbing，这一款的话看上去是白色的，但它里面的亮片是偏金色黄色系列的，这款还相对来说保守一点，密度也没有那么大，但这款的话就是金黄金黄，整个闪片的粒子的密度也比较大。第三款还是白不溜秋的，大家看这块闪的话它是玫瑰金系列的，跟这款其实差不多的，大家看这一个是金黄色，一个是玫瑰金色，可以根据妆容调整一下。还有最后这一块很细很闪的粉色的亮片，这块还是基调比较偏金色，但这块就是很粉很粉的那种。这就是四款我未来参加我一年里面可能屈指可数的一到两次派对会用到的产品，偶尔要跟大家凹凹那种不一样的妆容的时候，我觉得我可能也会用到它们吧，是我之前没有接触过的一块领域。但是毕竟现在要走那种减龄路线，还是很需要这种搞个什么可爱系的啦， bling bling 的。然后今天的话我是打算用早跟大家试的这一款，也就是粒子没有那么密集然后闪片比较大的这个颜色，稍微的压一点点在脸上，因为我最近真的非常喜欢用这种亮片当高光，感觉自己贼少女。点在这个地方，稍微的在眉骨这个地方也点一点，感觉跟那个西游记里面某一集的妖精一样。哎呦，不小心点多了，擦掉一点。OK， 我个人觉得里面最最需要的就是这款吧，不管你是橘色系的妆容还是粉色系的妆容，它涂完了以后都不会特别违和，还是有那种通透感的。哎，不行了，老姐姐怎么现在走的路线这么的妖娆呢，这有点受不了。完了完了，未来几期的视频下面会不会就说哎呀小刘这么一大把年纪了还装可爱，真是受不了他。现在到了最后一个环节，我这次没有在 3CE 买太多的口红，基本上买了他们新出的这三款细管的。前段时间用的最多的话就是叫 Plain 的这个颜色，很好看，然后很浓郁的一个红色，稍微的带了一点点梅子色，肉眼看起来的话它其实跟我之前涂的一个 Sisley 的颜色会有一点点差不多，但是这款的话它可能更加偏正红一点，就正红里面透出了一点梅子色的感觉。另外一款是真正的梅子色，以前买这个颜色会买的比较多，最近我不知道为什么很长一段时间我都没有太过于去宠幸这样子的颜色，就真实的梅子色。但这个颜色的话有一点点挑皮肤，如果你皮肤是冷白色系就涂出来超级高贵超级性冷淡，如果是像我这种不是特别白黄皮的话大家可能要小心一点，但是我在 3CE 的柜台上面试了这个颜色觉得超好看，还是把它买下来了。最后一款叫 Fluffy Red， 也是我最近上嘴率超高的一款颜色，很深的那种豆沙
色，它不是一个完全红色的那种系列，还是会稍微的带一点点豆沙感。这款的平衡和力度把握的还挺好的，不会让你在春天或者是夏天到来之前整个妆容变得过于跳脱。我跟大家上嘴看一下，薄薄涂一层的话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色调，但是呢我还是会把它涂得很饱满。这个就是我最近很喜欢带一点点豆沙感的小红色。这一个系列的细管口红啊，我用下来的感觉是不会像方管的那么干，干度和顺滑度上面个人觉得是方管最干，后面是它。如果大家觉得实在是 hold 不住 3C 的那个方管的话，其实这一个系列应该还蛮适合你们的，基于哑光的同时它又不会那么的卡纹。然后呢，题外话来跟大家说一个不是我新买但又是我新买系列的一个唇釉，我去年其实就跟大家推荐过，叫 Vintage Brick，是我去年非常喜欢但是回国之前掉了的一个颜色。后来我去买这些新品的时候重新补买了这支，也是我化妆包里一定会出现，任何在室外的时候都会用它来救场的一支颜色，非常浓郁的一个番茄色，美到爆炸好吗。它就是属于稍微带一点点光泽度的唇釉版的228 3C 一家的番茄色，真的是做得太好看了。就这支是想都不要想，我都不用按你们头，你们必须要入手的一支 3C 一的唇釉，真的相信我，入手了你们绝对不会后悔，我实在是太爱它了。只要在我想不到要涂什么唇釉的时候，我就一定会用它，因为它的这个浓郁感真的会让你瞬间脸变得白到发光，非常好看，非常惊艳，表里表气的那种颜色啊，这真的是我的真爱。所以我哪怕是新品推荐，我一定要再跟大家安利一次，这支唇膏真的是太漂亮了。 OK， 到这里就是所有我这一次 3CE 的新买的一些东西的上脸和分享，希望对大家还有一点帮助。到最后大家要记得这一盘哦，那我们下一期再见啦，拜拜。